好，欢迎回到一年又年的现场。嗯，张艺谋，您继续陪大家看春晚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的演播室又热闹了起来，而且也热乎了起来。嗯，因为有两个春晚的老熟人来了。嗯，介绍一下，张爷、李继红。对，张爷，欢迎二位。嗯，欢迎二位，观众们好。大家好。对，对着镜头拜个年吧。好，给大家拜年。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春节快乐。嗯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。这样可以一直对到十二点以后。你们这个状态完全可以替我们俩后半节了，我觉得。我也觉得是。对，我们还是唱吧，说不行。啊，还是唱。我觉得可以。你们看到过自己那个演出的现场吗？还没有。今天还没有。看到了，想看吗？想，太想看了。新鲜出炉，马上看。看山看水看中国。哇，简直是大对。在现场是看不到这样一个三 D 虚拟，看不到，看不到，看不到，就是一个舞台哈。对。嫦娥后边这个。美了。哟，真漂亮。漂亮啊！山山水水了河东。帽子有点傻呀。好像踩着了谁的脚。是。这个声音一直在播出啊，是吗？对，哎呀，千百走后，欢欢喜喜看花灯。欢欢喜喜看花灯。对，因为这次它会有一些三 D 和虚拟效果，最后合成播出。哦，从这儿了。是一个旅游的一个角度哈，看中国。啊，对。从这儿开始看中国，对。去年有首歌题材跟这有点相似，叫《山水中国美》，山啊，也是介绍中国啊，山水山河的美。但是那个就感觉更加清雅一些，这个感觉年味更浓一些。对。那是流行歌曲，您这是民族唱法，对，不一样。嗯，好像是四个，三个女孩，对，三个女孩，对，已经就这个了，这个了，不会的，还会，你的任务就完成了，这样子啊，嗯，这段时间排了，排了，排了，排了几次。很有，是每一天都会有一些小变化，因为就想舞台更漂亮吧，呈现的时候更漂亮。嗯。山山水水亮花灯。哎呀，完了，没有彩的。你们昨天说演员太吓人了。今年好民歌不多是吧？啊，对，我没特别特别少，是吧？真是啊，你有的先有的。你们两个人的这，眼神的沟通很熟悉，也对，很有故事啊。我们回到演播室聊一聊这个歌曲背后的故事吧，因为既然说到故事，因为你们两个人太熟了，太熟了啊，都合作。多少年了？合作了很多次，春晚就有好多次哈。对，春晚就好多次了。咱老百姓幸福，还有青歌赛的一些开幕式、闭幕式、颁奖晚会，合作过很多次。而且经常互为嘉宾。对。对，然后互相补台，也互相拆台，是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拆过，都是补。可以私下拆台，因为他们两个平常特别的那个率真，所以在交往的过程当中，也都是比较像，对，性格很像，都比较简单，但是很简单。对，我们请导播切到我们的这个直播现场啊，演播室的现场。确实，来聊一聊。从刚才的现场效果来看的话，两位非常默契啊，尤其那个眼神的沟通，也是还是看上去好像是很直接表达的，其实还是设计过的。哦，对，而且经过很多次排练，很多次排练，不断修改。这种微妙的这个表情也都是设计过的。不，这种不是啊，这不是。好认真的眼神，大的一些调度啊，舞台调度是设计过的，是排练过的。不能像张爷姐，不能欺负我们。不是啊，因为这种默契不是说一天两天能够排练出来的。我想是这样，对。
唱歌有时候包括声音的一种默契，舞台的一种默契，这都是要很长时间大家了解，然后知道你下一步可能会干什么。嗯，认识多少年了？哎呦，有快三十年了吧。不行不行，是的，真的，小孩怎么会三十年呢？暴露年龄。88年我们比赛的时候就在一起，那会儿都是，很年轻很小。对，都还没有到北京工作啊，你在上学。我在上学。你在上学，我还在甘肃那会儿。那你想，你很多人认识你们也都是因为春晚，对这个舞台，你们30多年一路走过来，就春晚记录了当时每一步。对，你们的。现在我们看着以前的那个演出，觉得。很青涩，但是哎呀太难得了，这么多年一步一步在这个舞台上自己的变化，嗯，然后舞台的变化，然后观众的变化，很多变化，真的是当时不觉得，你再回头看的时候真的感觉哎呀感慨万千。我一看到张也就特别想唱那首歌，因为万事如意，对，嗓子破，很像啊，觉得全家福。下一句最重要的你学一下，红旗摇，红烛，红烛摇摇摇，是吗？对，小的时候在家里面会，对，因为那个时候就是说把那个所有的过年的很多的这种习俗，然后很多的物品拿到一个歌曲当中集中体现，那真是第一次，嗯，所以都觉得好热闹，好喜庆。对，而其实那个于老师飙高音也是我们特别熟悉的。你看刚才，哇，那眉毛一起，那高音就上去了。因为这个歌本身它，歌这个歌曲本身它有点戏曲的味道，所以你不能按正常唱那种唱民歌、唱美声那样来处理，它就跟着就是意思就不对了，所以才有人看花灯，它就有点那个。戏剧的味道要稍微夸张一点，夸张一些。这次合作有什么特别的感触或者故事吗？哎呀，就是觉得特开心，开心，歌也很开心。从录音开始，录音开始，你们的状态特别轻松。我们进来这么多嘉宾，他们都说啊，特别轻松，特别开心。因为第一两个人唱吧，可以把这种紧张就分担掉。嗯，再加上一个特别喜庆的题材，然后加上两个人的默契哈，对，加上这首歌也特别适合我们俩唱，所以觉得真的。就是觉得真的很开心。你看这首歌的歌名《看山看水看中国》，对，通过你们的歌，我们就看到了祖国的很多山对山水美，而且重要的是很多旅游景点，通过你们的这首歌就宣传出去了。你平常爱旅游吗？对，爱旅游啊。他最爱旅游了啊，这吗？他只要稍有时间，他就全世界游。他全世界游，怪不得唱出心声了。这些地儿都去过。对，看山看水，我觉得是大家都应该都看一看，看一看你才会觉得真的现在的生活有多么的美好。对，走过的山水，然后再把这种美好哈带到你工作的地方，带到你的生活当中，真的是不一样。好，最后请两位讲一下2017年有什么计划。2017年，张老师先来。能去很多没有去过的地方，再去看一看，看山看水看中国看世界看世界。对，那我也肯定是说努力的工作，努力工作之余呢也争取向张艺老师学习哈，多去看看国外，咱去不了，国内咱看一看国内大好河山。没错，有的是地方看。是，好，谢谢两位，请两位在这个贺卡上签一下名啊，会作为礼物送给观众朋友。谢谢。我们的节目在网络上进行同步的直播，我们的网友刚才我们在外面也看了，对，所有互动的观众朋友都有可能有机会抽到咱们嘉宾签名的贺卡。2017年啊，2017年1月27号，27啊，你看他们两个穿的衣服也是有呼应的，这是设计过的，他设计的啊，你看都是有中式元素，你看他红色的，有蓝色，你看像我这个啊，真的是，这是麒麟兽，然后那个过年不是要闹花灯嘛，都有麒麟兽、狮子、滚绣球，绣球，那有麒麟兽，这个没不是绣球，是花球，啊，然后我的颜色和他的颜色也是都是对，都是呼应的，这么默契的，他设计的，他要求我做的，明年。他说我要不做，再看到他们。对，明年，反正得来我们一年又一年。好，谢谢两位，再回到这里。祝福你们，祝福你们，谢谢，拜年，拜年了，新年如意。